那今天是在地下室。日记本，啊，蛋糕三个，然后是回到厨房。这蛋糕在这儿，三个，然后回去。蛋糕，那老鼠出现了。点这个老鼠，它的名字叫金爷。好，拿到手电筒就出去外边。然后你要接通这个管道，哎呀，这条线哎，通了。然后就是这个位置，哎，运作。它亮了之后应该回到厨房。然后是再点一遍，诶，这点旁边那个是，
赛。就是你要使用一下那个冰块，原来那个冰块才是钥匙。